对对对，来，这个单字借我一下。好，嘘，这个单字会念吗？是笑话，后面加一个 R 是什么？没有那个功能。对 ，Joker 是小丑，小丑。你说哦，谁很会怎样呢？就谁是个笑话，Joker。后面加个 R 是 Joker 的意思吗？来。哎，你们都不帮你帮那个平原吗？这有什么 ？Jacket 不会拼哦 ，Jacket 外套啊。Jordan 不行啊。Join Enjoy。不一样的意思。Join us 的 join 加入我们 join。来，加入我们就。Join us 加入我们。才 T